嗨，邓宏修，好久没有在这里见到大家了。至于为什么我这么久不更新影片，其实有很大部分是对自己的影片不太满意，拍不出我想要的东西。因为我对自己的作品要求比较高，导致我陷入一段很长的空窗期。当然，我现在已经走出来了，请大家不用担心。我们来讲讲今天的重点吧。台日常 PUBG 这个系列对我来说一直都还是个未完成品。相信会喜欢这个系列的呢，一定是跟我一样是个深爱日本和动漫文化的人。对此深受影响的我，一直都很想当看看动漫的主角，所以才会有这系列的出现。我想这个男生应该都有幻想过吧，想要很多后宫啦。喂，那这次我为了让这部动漫更完整，我自己做了一个手绘的 ED， 会放在正式上映的时候，请好好期待吧。题外话，我已经开启这个频道的会员制度了。经营频道其实比我想象中的还要难许多，但如果有你们的帮忙，我想一定能让这个频道走得更加长久。欢迎加入频道会员，伙伴们快加入啊！伙伴们，不管你是新人还是老观众，如果你看完觉得喜欢的话，一定要分享给你的好朋友一起看哦。今年必追的动漫《台日常 PUBG》，你准备好了吗？世界は案外ちっぽけなもんで踏み出すたび違う顔を見せる誰一人として感じるものが根本の部分で異なってるんだその中で分かち合って繋ぎ合わせて生まれてくる小さな光を灯すためのランプは今か今かと待ちわびていて光をその光を僕の中に今すぐ詰め込んで君の前を遮る汚れた闇を切り裂く剣光を